講到這中原普渡特別教路，這環境部對去年開始有推動3種燒金紙的政策，來推動講來減少燒香、減少燒金，希望講會當尊重地宗教文化，也會當兼顧着環境甲健康。人講有燒香有保庇，去廟裡拜拜，通常攏會點香燒金，但是過量也會造成環境的污染。為了維護廟裡空氣的品質，守護信眾志工的健康，環境部對去年開始推動3種燒紙錢的政策，鼓勵用米代替紙錢祭拜，推動一路插一支香就好，無就用雙手拜拜嘛會使。另外就是金紙集中，互清潔隊統一送去焚化爐燒。集中燒的部分呢，已經有收集到將近4萬噸的這個紙錢到焚化爐去，跟各地的環保局把這個焚化爐經過道教的習俗，所以我可以保證我們的好兄弟或是我們的神明祖先，其實經過環保局的這個集中燒，一樣也收得到。所以目前呢，這個量已經成長了22%。若有300年歷史的目山忠順廟，是這屆環境部推動這項政策的示範宮廟。廟方甲台灣大學的團隊合作，檢測廟內空氣的品質，用現代科學的數據推動對環境優先祭拜的方式。宗師廟從今年初開始以米代金推動以後，剛開始的話是3-7比，就是米的部分是三成，那金的部分是7成，到現在已經翻轉6-4。所以說那個以米代金的部分，慢慢信眾也慢慢接受這個程度。宗教跟環保之間的一些張力的過程裡面，我們覺得要有第3個觀點，叫做健康啦。今天希望大家講的是環保祭祀嘛，未來希望可以講成健康祭祀，健康祭祀，那健康廟宇變成新的方向跟想法啦。環境部表示，未來會甲用米代替金紙，當作主要推動的政策，對源頭減少燒紙錢的數量，也呼籲宮廟、社區甲民眾，甲買金紙的錢摕去做公益，幫助弱勢，也等於是做功德。記者顧耀基、王志光台北報道。